是脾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曾为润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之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自然诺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气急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除如意珠，助力利他终不竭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有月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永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有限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并亦然，怀日必逆而陀佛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止。损法禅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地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痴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华遍含一切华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叶色。
诸佛法心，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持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集结。一切事具非事具，以无灵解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次常湛然。秘籍诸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摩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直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镜。法东流日出图，菩提达摩为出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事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恒垢净持光始现，心华双旺性极真。芥末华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尤人。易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事，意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悟人情，有疑不决逐虚真。不是伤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居学问，亦曾讨师寻经论。分别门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趁旦觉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性恶成恶圣，精进莫道心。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劫，直指惟业往施功。根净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备了应须还数债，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在欲行禅之见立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
早时成火遗今在。狮子侯无畏缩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脱离荧光争罪绝。维摩大士顿迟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碎身为执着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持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驾峥嵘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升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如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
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尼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王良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宝慈，愿姓将以氏洪诗上婷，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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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以上。